自律助手，任何人都懂得使用嘅智能 AI 法律助手。我哋嘅界面包括上傳文件、語音輸入、多語言選項、AI 對話框、語音播報同語音控制按鈕。用戶可以根據佢哋嘅需要去選擇我哋嘅服務。我哋使用咗唔同嘅功能，包括 OCR 技術，可以將 PDF 轉為文字，方便 AI 分析；而語音方面，我哋使用咗 Google.com 嘅 WebSpeech API。AI 對話框係透過 API 同部署喺 Google Cloud 嘅 AI 模型互動。好呀，我是你的最強法律助手，智律小精靈，快來問我問題吧，我超厲害的哦。打開 AI 助手，我想問遺囑應該怎麼寫？ AI 團隊正在分析你的問題。Judge concluded 遺囑作為一份法律文件，其訂立過程必須嚴格遵循遺囑條例香港法例第30章的規定。打開 AI 助手，我被拖欠薪金了，該怎麼辦？AI 團隊正在分析你的問題。Contract 好的，我是你的法律顧問。你提供的是一份員工僱傭合約，我將從專業角度分析其潛在風險、錯誤或遺漏，並詢問你需要的協助。文件類別：員工僱傭合約 Sample 潛在風險、錯誤與遺漏分析。1. Sample 的模糊性，文件以 Sample 為標題。自律助手實現到即時合約分析同埋法律諮詢，佢整合咗人工智慧同雲端服務，可以解決法律不普及嘅問題。我哋嘅程式係開源㗎，任何人都可以自由修改同埋部署佢哋。我哋亦都希望自律助手可以協助香港法治社會嘅長遠發展。